好巧啊！我刚刚在山上拍广告，你们，你们来看景啊！啊哎，是小然姐也在。啊、哦、嗨，看你留了一头。说容易滋生细菌，我用纸。人轻贱，上辈子是个锄头吧？这么喜欢挖小然姐姐的墙角。这时候他应该出来捍卫自己的主权呢。正一，喝点水吧。 谁呢？几个这妹带。你看他那，就是。谢谢。我不说你了吧？我也有些渴，就喝一瓶吧，你不会介意吧？介意。啊？这么豪放的，以前怎么没见过、啊？真、哎、是啊。啊 喝点水缓缓吧。啊，这人的口腔有十亿细菌呢。这是最后一瓶了。早知道我就不喝了。没想到你这么介意啊。不,不介意，我什么时候说了不介意？哎，嗯，好水。嘿嘿。 啊，到了第五集的位置啊。那个第五集呢，我觉得男女主追逐的戏啊、哦，就放在这。里。你看。哦。第二组挺好的啊，啊，是不是？啊。那个男女主疗伤的戏，就在那个位置。这里好的。嗯。他们送别的那个戏啊，就在这里边。你看，景色也挺好的啊，也挺有层次的啊。 小然，我们家旁听有你一半听话就好了。啊、嗯？什么意思、啊？我没别的意思，就是看你这么听王导的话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巴结王导呢。我们就是正常工作。哎、姐，我跟小然不是第一次合作了，而且你觉得我选的景不好吗？啊，没有没有，王导你什么时候选的景差过呀？陈爷、啊哎，我们把这块当做第一集的出场区怎么样？这个景还不错，看一下。哎，看那边没有？嗯 摄像机就站在那个位置啊，好小然，到时候呢，你过来一下啊，就藏那个地方。遇到不错的景，记得拍下来啊，免得忘。哦，好，你看这个景，我觉得还是挺好的。嗯，王导，哎，今天差不多到这儿吧？好啊，好，啊辛苦了。啊，辛苦了，导演，辛苦了，大家收工吧。好好好，辛苦了，王导辛苦了。拜拜，拜拜。 这怎么走吧，好，走，走。哎呀，啊，我脚好痛啊！啊，正义，我脚扭伤了，你能不能扶我？小何，我，走，不是、啊，起、嗯、来吧，路上滑，我扶着你。啊，不用，我下盘稳得很。 快点！不会有人让别人给自己敷面膜吧？哎呀，哎呦这老腰，这制片人太难当了，哎，哎呀，还没有我当狗仔舒服呢。嗯，这个肾爬的我老腰都疼，哎呦，嗯不行。 洗个澡睡觉，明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哎，啊！你怎么在我屋？啊？这是我屋。呃，我以为这是卫生间呢，我没看到你的腹肌、胸肌、人鱼线。这两天房间是相通的，没关系，你看到了，我也不用你负责任。